无论在美国生活、工作还是短期学习，都可能与美国的法律打交道。但由于东西方观念及社会文化背景方面的差异，许多来到美国的华人对美国法律只有模糊的认识。我们将为大家分享邓红律师著作《美国生活实用法律手册》，来加强普法宣传，希望大家的美国生活更加幸福美满。大家好，欢迎收看《美国法律微课堂》，本节目将在 YouTube 洛杉矶华人资讯网号视频频道首发，美西时间周六至周三晚10点上线，欢迎大家准时收看。如何处理酒醉驾车案件？天有酒星，酒之作也，其余天地并矣。中国人自古以来就钟爱饮酒，从杜康酒到茅台酒，中国人饮酒有5000年的历史。在中国人的传统中，酒是万能的，酒能治病，酒可养老，酒到成礼，酒能成欢，酒能忘忧，酒以壮胆。从《三国演义》中的张飞醉服颜良，关羽温酒斩华雄，《水浒传》中的景阳冈武松醉打老虎，鲁智深醉闹五台山，《西游记》中的孙悟空偷饮长生不老酒，到《红楼梦》中的举酒同杯，一醉方休的饮酒方式一直被当成抒发友情、表达情感、施展计谋的方法。但是在如今这个风驰电掣的时代，醉酒驾车将直接危及生命，一醉方休的饮酒方式已经不再跟得上时代的步伐。中国人人口较多的加利福尼亚州共有2000多万辆汽车，近2000万汽车驾驶人士日夜在这个汽车稠密的地区飞驰，醉酒驾车引发的事故频频发生。了解美国关于酒后驾车的法律，能让您更熟悉美国的生活。美国醉酒驾车法律，由于饮酒会导致神志不清、视觉及听觉判断不准等问题，从汽车开始普及的年代，美国就制定出禁止醉酒驾车的法律。早在1910年，纽约就通过了全美首项禁止醉酒驾车的法律，许多州也随后跟进。该项法律规定醉酒人士不能驾车。到了80年代，多个公民团体如反醉酒驾车之母亲协会认为当时反醉酒驾车的法律不够严厉，许多醉酒驾车人士未能得到应有的惩罚，便发动一波又一波的游说及宣传攻势。从1981年到1986年，全美各地都通过了一系列反醉酒驾车的法律。这些法律一方面加重对醉酒驾车人士的惩罚，另一方面降低醉酒驾车的酒精含量标准，使许多饮了一些酒但仍未达到原有醉酒程度的驾车人士也受到法律的制裁。尽管这些严格的法律规定，但是由于许多驾车人士并不了解酒后驾车可能带来的后果，依然有许多的醉酒驾车事故发生。据全美高速公路交通安全署的统计，平均每年全美有16520人死于酒后驾车事故，占全部死亡事故的40%。由于酒后驾车的事故仍然十分频繁，警察在执勤时十分注意驾车人士是否在酒后驾车。据统计，全美平均每年有2%的驾车人士会因为警察怀疑有酒后驾车行为而被拦下，其中18%被拦下的驾车人士因为有酒后驾车的嫌疑而被逮捕。何为酒后驾车？以往的禁止醉酒驾车法律是禁止在醉酒时驾车，但从80年代起，许多州开始将法律扩大到在受到酒精影响下驾车。例如，加州汽车管理法例第231529A 项规定，所有驾车人士在驾驶时血液内的酒精浓度不能过高，而影响到其驾车的能力。第23152B 项规定，所有驾车人士在驾驶时血液内酒精浓度不得超过 0.08。因而，许多酒后驾车人士在被逮捕时，同时被起诉醉酒驾车及血液酒精浓度超过 0.08 这两项罪名。加州的法定饮酒年龄为21岁，如果未满21岁的青少年被发现酒后驾车，酒精浓度标准就会降为 0.01。一旦罪名成立，驾照会被吊销1年，并将面临其他刑事处罚。血液内的酒精含量的计算方法主要是视驾车人士的体重而定。假定驾车人士每次饮用1罐12盎司的啤酒，或1杯4盎司的葡萄酒，或1杯含有1盎司烈酒的混合酒，以下数字可供参考：体重在120磅，每小时的次数是1次，血液的酒精含量为 0.032。体重120磅，每小时2次，血液的酒精含量 0.064。体重120磅，每小时3次，血液的酒精含量 0.096。体重180磅，每小时1次，血液的酒精含量在 0.021。体重180磅，每小时2次，血液酒精含量 0.042。体重180磅，每小时3次，血液酒精含量 0.063。体重180磅，每小时4次，血液酒精含量 0.084。
酒后驾车之法律后果，如果驾车人士酒后驾车未酿成交通事故，实属万幸之事。被警察以酒后驾车的理由逮捕后，除汽车会被警察扣押，以后需要大笔钱来交付拖车费及停车费，家人需要筹集大笔资金将驾车人士保释出来等费用外，驾车人士还将面临刑事起诉及汽车驾驶执照被吊销这两方面的困扰。在刑事起诉方面，驾车人士会被检方以前述两项罪名起诉，如果是初犯者，法院将要求驾车人士支付上千元的交通罚金，外加上千元的法庭罚金，驾车人士还可能坐96小时到6个月的牢刑，在4个月内不得驾车，同时当事人还必须参加费用上千元的驾车人士醉酒吸毒康复教育计划。在汽车执照方面，警察在逮捕驾车人士时会没收其驾驶执照，要保住自己的驾驶执照，驾车人士必须在规定时间内向汽车管理局提出申诉，初犯者可能会被罚4个月到2年内的驾车。虽然可以提出条件性许可，但是即使条件性许可获得准许，驾车人士也只能驾车上下班或上下学，而不能自由驾驶到其他地方。如果是累犯者，除罚金会加倍，劳刑期会加长外，驾驶执照也会被吊销。这些记录属于刑事犯罪记录的一部分，会在驾车人士的个人档案中保留10年之久。在这10年期间，他的汽车保险公司可能不愿意续保，因而他只能购买保费昂贵的高风险驾车人士保险。同时在找工作时，老板可能会因为驾车人士的醉酒驾车记录而不敢聘用他。保护自己权益，如果驾车人士被警察怀疑有酒后驾车的行为，在被拦下时应礼貌地与警察接触，少说话为佳。警察会直截了当地问你是否有饮酒，法律上保障每位人士都有不提供一些证实自己有罪证据的权利，因而你可以礼貌地答复在未与自己律师谈话前不想回答。警察会教驾车人士在现场进行醉酒测试，这些测试包括重述 A 到 Z 字母顺序，闭上眼将两手的食指合起来，走直线，用单脚站立或从地上将硬币拿起，吹气入呼吸器内等。虽然法律没有强制规定驾车人士一定要配合做这些测试，但是如果驾车人士相信自己血液内的酒精含量低，就应该去做。如果这些测试都通过，警察就可能放人。如果驾车人士由于身体上有某些残障而影响到这些测试的结果，应及时告知警察。如果未通过这些测试，驾车人士就会被逮捕，但是被逮捕并不表示罪名成立，警方需要足够的证据才能起诉驾车人士。总而言之，少说话，少提供对自己不利的证据，将有利于自己的案件，同时自己也要有礼貌与警察配合，不要争辩。到了警察局后，警察会马上进行酒精含量取样。目前警方共有3种取样方式，第一种是抽血取样，第二种是呼吸取样，第三种是尿液取样。驾车人士有权选择其中一种取样方式，但是无权拒绝取样。如果驾车人士拒绝取样，法律规定驾车者的驾驶执照会被吊销1年。警察在逮捕酒后驾车的民众时，会没收驾车人士的驾照，并发给一张有效期为30天的临时驾照。为保住自己的驾驶权利，民众必须在10天内向 DMV 主管部门提出参加听证会的要求，否则自己的驾照在30天后会被吊销4个月到1年。邓红律师忠告，青少年酒后驾车惩罚严厉。30多万中国留学生在美国求学，而且留学生的年龄越来越年轻，父母不在身边，逢年过节时，年轻人往往因为喝酒而触犯法律。虽然美国的法定最低饮酒年龄为21岁，但不少热衷开 party 狂欢的年轻人都不以为然，不但照喝不误，更有甚者还酒后驾车。没想到未满21岁的年轻人酒后驾车，法律惩罚格外严格。比如加州法律就规定，21岁以上的成年人醉酒标准为酒精含量超过 0.08， 但是如果未满21岁，该标准降为 0.01， 就是说青少年只要小酌一杯或喝半瓶啤酒就已经违法，也就是所谓的零容忍原则。而一旦违反，驾照将会被自动吊销1年。此外，还有不少人自作聪明，认为即使被警察拦下来，只要拒绝酒精测试，警方没证据起诉，就拿自己没办法。事实恰恰相反，警察在进行酒驾测试时，会让驾驶者选择吹气或验血。如果两者都拒绝的话，汽车管理局会自动吊销驾车人驾照1年。另外，如果拒测，法院也会假定驾驶者的酒精含量为最高标准，进行重罚。因此，遇到警察要求酒测，当事人一定不要拒绝。驾车被警察拦下来时该怎么办？一向对警察敬而远之的中国新移民，一旦看到后面闪起警车的灯，就惊慌失措，不知如何应对。有时刚停好车，便立即四处寻找驾驶执照或保险数据。
后面的警察不知驾驶者在做何事，也相当担心，因为美国多数人有枪，许多警察都是在拦车时被人开枪打死的。因而当驾车人士身体及双手不停地挥动时，警察很可能误以为驾车人士在寻找武器。许多警察误伤驾车人士的案件就是这样发生的。因此在被警察拦下时，双手应放在方向盘上保持不动，要拿取证件时应征得警察的同意或由警察代劳，自己不要乱动。警察在拦下驾车人士之后，一般会查看三类数据，第一类是驾驶人士的汽车驾照，第二类是汽车注册数据，第三类是汽车保险资料。警察获得这些数据后会返回警车，通过车上的电脑库核对这些数据，如果没有发现其他可疑之处，警察可能开完罚单就让驾车人离去。但是如果发现一些问题，警察可能会对驾车人士或汽车进行搜查行动。在美国上诉法院及联邦最高法院所审理的刑事案件中，最常见到的争议是警察有没有理由搜查当事人的汽车。有时法院会裁定警察无权搜查，因而所收集到的证据不能作为呈堂证据。有时法院会裁定警察的搜查行动是合法的，因而所有在车上收集到的证据都可以作为呈堂证据。美国宪法第四修正案中明确规定，保护民众的私人财产，政府不能无理搜查。私人财产主要包括民众的住房和汽车。一般情况下，警察只有在具有合理的怀疑或有搜查令的情况下，才能够入屋搜查或搜查驾车人士的汽车。搜查令是事先由警察向法官提出申请的，警察在申请搜查令时必须向法官提供证据，证明被搜查人所居住的房屋或驾驶的汽车可能涉及违法的行为。警察在搜查时要向屋主或驾车人士出示搜查令。在高速公路行驶的过程中，警察如果怀疑驾车人士违规驾驶，可以将车拦下。当停车后，警察为了安全起见，可以在驾车人士所能接触到的车身部位进行检查，看看是否藏有武器。如果警察通过车后的窗子看到车主放着的物品是非法物品，如吸毒的器具等时，可以搜查并作为呈堂证据。如果警察有合理的理由怀疑车上可能藏有其他非法物品，可以对全车进行搜查。有时候警车会向车主询问是否可以搜查，驾车人可以拒绝警察的要求，不过警察可能会因为驾车人拒绝而产生合理怀疑，或有其他理由让他怀疑驾车人有违法行为或车上藏有非法物品，而有权利对车辆进行搜查。当车辆被警察扣押时，警察会对被扣押的车辆做清单搜查，把从车上搜查出来的所有物品都列入清单。如果在清单搜查中搜查出非法物品如枪支等，都可以作为呈堂证据。许多华裔小留学生年少气盛，父母花大笔钱购买跑车给他们，而有时这些青少年在被警察发现违规时，往往误以为警察不会越去追车，或者自己的跑车马力大而可以逃过警车。殊不知许多警车都觉得逃走的车大有问题，可能展开大规模的追捕行动。绝大部分的青少年都难逃警察天罗地网的追逐，在被逮捕后，驾车人士除被控交通违规外，还可能被指控逃避追捕的刑事罪。如何处理交通罚单？如果是例行性的交通违规，警察往往只开出交通违规的出庭通知单。在拿到这类通知单时，驾车人士应该如何处理？驾车人士应该首先决定是否要进行对抗，与警察在法庭上一决胜负。但应该注意，如果进行对抗，自己要花很多的时间去准备。此外，在法庭上与警察抗争时，法官往往会比较倾向警察一方，因为法官认为警察没有理由无故开罚单，他们只是履行自己的职责而已，没有必要去故意刁难驾车人士。而被开罚单的人因为自身的利益，有可能提供不实的证词，因而法官绝大多数时候会裁定警察有理，不进行抗争的好处是罚款了事。但是在如下的情况下，驾车人士进行抗争可能会对自己有利。一，在交通违规扣分很多的情况下，一旦接受罚单，可能导致扣分达到最高限度，驾照因此可能被吊销。如果不进行抗争，等于自动认错，很有可能就此失去驾驶执照。二，有独立证人可以证明警察开罚单是不当的或是违法进行的。在决定与警察在庭上见后，驾车人士在庭上抗争的过程中要注意如下问题。一，如果与外州的警察进行抗争，通常需要抗争人到外州去直接抗争，不过也可以通过律师写信进行书面抗争。但是要知道，如果抗争失败，在外州的违规记录也会在驾车人士所在州具有法律效力。
二，可以在出庭之前或出庭时改变自己的决定，向法官请求上课的机会。很多时候，法官鼓励违规者去交通学校进行学习，学习后可以不扣分。三，抗争前要进行充分的准备，当事人应重返现场进行拍照，寻找有力的证据和证人，从科学的角度证实警察的说辞可能有误。如车速最高只能是每小时80里，但警察的罚单上写着车速为120里，如能找出证人或证据证实该车不可能开如此快的速度，就能证明警察有误。再比如闯红灯的案件，如果能找到后面车的人，在法庭上指证当事人并没有闯红灯，也将是很有力的证词。在法庭上，当事人还有机会交叉盘问警察，当事人可以从警察当时的位置、视角、阳光角度、开罚单的次数及总数以及其他罚单的性质等着手证实警察所说的与事实不符，或通过盘问让法院知道警察的证词错误百出，不值得取信。另外，一些民众会利用一些技术漏洞来打败警察，其中最常见就是延期战术。警察开罚单时往往选择他可以出庭的日期，如果驾车人士要求延期，就会打乱警察原定的日程安排。许多州规定，如果警察不到庭，罚单会自动撤档，但是出现这种情况只是碰运气而已，而且很多法院也不一定同意延期。对于延期出庭的问题，当事人要事先向法庭问清楚。驾车旅游时，如果在外州吃了罚单，不能置之不理。如果本人无法去外州，可以打电话到法院。如果本人决定不进行抗争，问法院是否可以用信用卡付罚款。如果本人决定抗争，可以用书面抗争的形式，也可以请当地的律师帮助。